我的家乡是广州，那里特色小吃最主要的是早茶，像那些烧麦呀、虾饺啊，然后最特别的应该就是肠粉。广州比较出名的是布拉肠，然后它是把米浆倒到布上面，然后拿去蒸，蒸成一个很薄很薄的肠粉皮，然后把肉啊、菜啊，然后放在里面，然后卷起来，就可放上酱油，就可以做早餐吃。芒果肠粉的话，它的口感就比较清爽一点，因为那个皮是用蒟蒻粉做的，所以就皮比较爽口，比较滑嫩 QQ 的。然后芒果的话就比较说很鲜的很新鲜的感觉，对，很适合夏天吃。美国人的话还是会比较吃偏甜的一些东西，像是我之前也做过cheesecake， 然后他们还是会比较喜欢 cheesecake 的那种甜，但是亚洲人的话还是比较喜欢新鲜水果的那种甜味。我曾经有一个客人是一个40-50岁的老伯伯，然后那一天他进来，他只是自己一个人进来，然后带了红酒这样子，然后点了很多那个 sashimi 呀、sushi 呀那些，然后我看他人很好，也跟我聊天聊了很久，然后我那天刚好在店里面有做那个芒果肠粉。然后我就把芒果肠粉带给他，让他尝试一下，也给我一点意见。然后他吃了以后，他觉得很喜欢，就是虽然不像是美国人的那种甜品那么甜，但是还是会有一种特色在。然后他跟我提了意见说，加了芒果汁啊，然后那个皮要薄一点点，然后就跟我说这样子会很好吃。然后还跟我留了联系方式，说如果以后要是我开甜饼店的话，他一定来捧场。